我只是觉得你这么大度，能没把他带来，我都不认识他。我说好心，我说我送你，想买房子不买。我说想还贷款。我要在下面玩。
一聊诗。哥哥，你能不能？我只能给你提供个想法。哥哥，你在哪？
说你没有在开始。行了，你开始了。爷爷小松啊，我来抱。他就是这个咱们请你的时候能录上。
在南上海，我真心真心的。风